行吗？没事吧 ？OK。来，请听题。古代，戒指是用来表示 A 荣誉 ，B 富贵 ，C 禁戒 ，D 婚否？应该是富贵。应该是富贵。我觉得是富贵。好，恭喜张鹏，他又得到了一格水。我们的正确答案应该是禁戒。古代在皇宫里边啊，有的妃子就是用这个来告诉皇上最近可能不太方便，就这个意思啊，明白了吗？这个用途还真多。嗯，你想多了。来，开始给他灌水。嗯，真好。凉吗？还行。还行吗？这可以调的，你说要多少度给你调。这够了够了够了。够吗？可以可以。一会儿能冲鸡蛋，可以啦。好了，可以了，早晚这点事儿啊、嗯。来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来，请听题。玫瑰花是爱情之花，四朵玫瑰代表着什么含义呢 ？A. 我偷偷的爱着你。B. 我只在乎你一个人。C. 至死不渝。选 B。选什么？选 B。我只在乎你一个人。你真是这么想的吗？一瞬间你让这个世界都升华了。来，给他加一格水。我来讲一下玫瑰花的意思不一样啊。七朵玫瑰花代表着我偷偷的爱着你，十一朵是只在乎你一个人，四朵至死不渝，一万朵他是卖花的。好，可以可以了。